大家好，今天给大家介绍 EXV2080 平板一体测试仪这款机器的使用方法。我们打开工具箱，看一下整套设备的所有配件。先看下主机，主机正中间是一块5寸屏。有些客户担心说5寸屏测板的时候会看不清楚，其实完全不用担心，因为测试仪支持外接显示器，而且支持图像放大的。这个在后面测试 TV 主板时我们会详细说明。屏幕正下方是6个按键，按键功能。 我们后面在做实际演示的时候再一一说明。然后顶上这个是 LVDS 信号的输出和输入口，旁边这个是 V/1 信号输出口，侧边上面是 HDMI 输出口。测试主板时可以通过这个 HDMI 接口外接显示器。下面这个 USB 口外接键盘的，这个是方便工厂测试的，这里是用不到的。在下面这个是12伏电源输入。 最后这个是机器出厂时的代码烧录接口，在下面是升级口，测试仪支持固件升级，保持其最佳兼容性。看完主机，我们看一下转接板，现有的转接板一共17块，4块蓝色的，编号 B1、B2、B3、B4 是测主板用的转接板，2块绿色的，编号 P2、P3 是点屏用的转接板，P 代表的视频，B 代表的饰板。 这样就很容易记住了。一块黑色的编号 T1 用来做平线转换。后面在实际测试演示时，我们再进行说明如何选择转接板，如何选择座子。接下来看一下 LVDS 双绞线，双绞线有6根，其中有5根线我们都贴有颜色标签，方便区分。然后是7根通用的 FFC 扁平线，最后是12伏电源。所有的配件就是这些。我们接下来会从测评和测板两个部分详细介绍这款测试仪的使用方法。 首先，主机通电，进入到主界面，选择测评模式，进入到测评的一个说明页面。这里，在界面左下角是设备的 ID 码，每台机器都有唯一的 ID 编码。在界面的右下角，我们可以看到测评固件的版本号。我们按下确认按键，进入到平参选择界面，最上面3项是比较常见几种平参。光标移动到相应的项目上，屏幕下方会显示相应的详细平参，或者我们可以选择最下面一项。 自己自由设定平参数，关于平参设定，我们要查询相关的平资料来进行设定。然后我们来测试 4K V/1 信号液晶屏。在测试之前，我们要先学会分辨 V/1 信号。逻辑板上有8对差分信号线的就是 V/1 信号了。V/1 信号又有几种不同的线序，如常见的通用群创 4K 线序、华星光电 4K 线序、三星 4K 特殊线序。我们主要是通过差分信号线的位置来判断。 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逻辑板，这上面有些线是2根挨得很近的，完全平行的，这个就是差分信号线了。上面有8对差分信号线，那就可以判断出该液晶屏是 V/1 信号的了。然后看一下差分信号线的位置，都集中到这一边，这种的呢就是最常见的群创 4K 线序了。由于测试仪的 V/1 信号输出口也是这种线序，所以可以直接用平线连接主机和逻辑板，然后选择相应的平参。 因为这块屏是通用 4K 屏参的，所以我们可以直接选择通用 4K 输出进入界面，点击信号输出，可以看到已经成功点亮液晶屏了。此时，默认的输出画面是会自动翻页的，我们也可以按上下按键进行手动前翻页、后翻页。我们可以看到液晶屏在显示图像的同时，测试仪屏幕右上角也会显示输出的图像画面，这样两者有一个直观的对比，可以更加准确地判断液晶屏模组是否正常。 我们通过查资料知道这块液晶屏是10 bit 模式，我们设置到8 bit 模式看下，会出现什么问题呢？可以看到2080输出的信号和屏显示的画面是不一致的，这是因为屏参设置错误，屏进入自检模式了。我们调回10 bit 模式，然后把场屏设置成60赫兹。 可以看到这块屏也是能正常显示，说明这款屏也是支持60赫兹场屏的。需要注意的是，有些屏是锁定场屏的，只支持一种场屏信号；如果场屏设置的不对，也会没图像的。然后我们看下分屏模式，这块屏是1分屏的，我们设置成2分屏看看。可以看到在彩条测试画面，图像交错了。在测评过程中，如果发现这种现象，就要考虑是不是分屏模式设置错了。 这里我们只测试了 V/1 信号的一种线序，当然
LVDS 信号还有其他线序，比如华星 4K 的线序、三星 4K 特殊线序。遇到这两种线序的 4K 液晶屏模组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就要用到我们的转接板 P2 了。 P2 转接板四个座子的那面，一个是将通用 4K 线序转换成三星特殊 4K 线序，一个是将通用 4K 线序转成华星 4K 线序。由于这里没有这两种线序的液晶屏，这里就不再做演示了。我们看一下这三种线序的接线图，然后需要说明一下，并不是华星的液晶屏模组就是华星线序，三星的就是三星特殊线序，不是这样的。华星的屏也会用到群创的线序，同样三星的也是。判断线序的方法最准确的是看差分信号线的位置，差分信号线对得上才是正确的。使用的时候一定要根据逻辑板上的差分信号线线序来判断是否需要接转接板，接转接板是要转成那种线序，接哪个座子一定不要弄错。关于线序的判断，说明书里面也有详细的介绍，大家不懂的也可以参考说明书进行理解。接下来我们来测试双频线 4K 的 VBAN 信号液晶屏。在测试之前，我们同样先看下逻辑板，逻辑板上有两个输入频线接口，一个51针的，一个41针的，两个座子都是8对差分信号线的，这种就是双频线 4K。 由于测试仪的 VBAN 输出接口输出的是单频线的群创通用 4K 线序，这里就要转成双频线的 4K 线序，就要用转接板 P2 的另一面了。可以看到转接板上的差分线和逻辑板上的差分线是一一对应的，然后整体接线图就是这样的。我们接上线测试看一下，这块液晶屏逻辑板是单独供电的，我们这里给逻辑板接上电源。设置好屏参，这块屏是120赫兹的两分屏，由于是外置电源，我们这里选择外置。可以看到测试是 OK 的。好了， VBAN 信号的液晶屏测试就到这里，后面我们会介绍 LVDS 信号的液晶屏测试。在测试之前，我们要先了解这六根双脚线，这些线就是用来测试 LVDS 信号液晶屏的。双脚线上蓝白两根脚在一起的就是差分信号线了。这里简单说明一下，5对或者6对差分线的是标清 LVDS 信号，只有一组 LVDS 信号。10对或者12对差分线的是高清 LVDS 信号，有两组 LVDS 信号。测试时选用哪根屏线也是根据差分信号线的位置来选择的，我们选的屏线能和逻辑板上差分信号线能对应上，那就一定是正确的。我们看下这六个座子对应的六种线序接法。我们看下这块逻辑板上面有12对差分信号线，可以判断是高清 LVDS 信号液晶屏。我们根据差分信号线的位置选择屏线接上看下。因为这款屏是通用 LVDS 高清信号液晶屏，所以我们可以直接选择高清 LVDS 信号输出。可以看到测试也是没问题的。如果我们屏参设置错误会出现什么问题呢？然后我们看下改一下屏参设置，我们这里设置成 JIDA 格式的。我们可以和测试仪上的图像对比，可以看到图像明显是不正常的。我们再调回 VESA 格式，颜色位数选8位。可以看到图像明显变暗了。所以当测试时遇到这些情况，我们基本可以判定是屏参设置出错了。接下来我们来测试双频线 LVDS 主板。由于2080只能输出单频线 LVDS 信号，所以这里测试双频线的 LVDS 信号，我们必须要用到转接板 P3。 转接板 P3 的这个输入接口座，我们可以看下线序，对应的是白色标签的那根双脚线，然后我们这样接线就转成双频的了。接上逻辑板就是这样的。这里再补充说明一下转接板 T1 的用法，有些逻辑板上的频线接口是软排开盖的，如果是 LVDS 信号，我们配的双脚线都是这种带卡扣形式的，直接接是接不上的。这样我们可以通过 TE 转接板再连接一根 FFC 屏线，像这样就可以把硬排的屏线转成软排的，接到逻辑板使用了。好了， LVDS 信号的液晶屏测试就到这里了。现在我们来介绍一下2080如何测试 TV 主板。2080支持 LVDS、VBAN 和单频线 mini LVDS 信号主板的测试。在测试之前，我们先介绍一下如何分辨这三类主板。其实辨别方法很简单，看差分信号线的对数和位置就可以了。高清的 LVDS 信号还有两组信号，差分信号线一般是12对或者10对。标清的 LVDS 信号还有一组信号，差分信号线一般是6对或者5对。而 VBAN 信号一般是8对，少数假 4K 主板可能是4对。
并且 V-band 信号主板的差分信号线都是会通过电容与主芯片耦合的。我们也可以通过看电容来进行判断，但是有些 V-band 信号主板的耦合电容可能会被散热片挡住。所有最准确的方法就是看信号线的对数。最后 MINILVDS 信号的主板， MINILVDS 主板一般都是七对差分信号线的，中间的一对差分信号是时钟线，时钟线旁边两个迎角是接地角，再往左右两边各三组数据线。MINILVDS 主板线序就是通过这七对差分信号线的位置来判断的。好了，主板类型分辨就介绍到这里。我们先看下这款主板，上面有12对差分信号线，因此判断是高清 LVDS 主板。判断完主板类型，我们还需要判断线序类型。 LVDS 转接板上 B3 有6个座子，对应6种不同的线序，选择哪个座子是通过主板或者双脚线的差分信号线的位置来确定的。有些双脚线不好判断的，还可以通过逻辑板上的差分信号线位置来判断，差分信号线的位置能对应上的就一定是正确的。我们看下这6个座子对应的6种线序接法，说明书里面也有详细的介绍，大家有什么不清楚的也可以参考说明书。然后我们回过头来测试这款单频线 LVDS 主板。根据差分信号线位置选择 P1 接线座，再将 LVDS 转接板 B3 接入主机，注意插入方向，转接板上有此面向上的标识。可以看到屏幕下方会显示侧板的主核固件版本和复核固件版本，然后屏幕右侧是屏参信息，当有主板测试信号进来，主板显示图像的屏参就会在这里显示出来。我们调到有图像显示的画面，按模式按键可以看到右侧屏参在 VSGDA 8位10位模式切换，对应图像也在相应变化。我们调到图像正常画面，显示的屏参就是主板的输出屏参了。我们看下 HDMI 接口外接的显示器，显示相同的输出画面。我们按下全屏按键，可以看到主机屏幕全屏显示，但是外接的显示器是会被关闭的。然后我们按下放大按键，可以看到原图像的左上角1/4区域被放大显示了。在2080屏幕下方可以看到提示说明，我们再按一下屏幕显示另外1/4区域，按5下回到原图模式。有了这个功能，大家不用担心进工厂模式调频参看不清楚字符了。我们都知道高清的 LVDS 信号是由两组的，少数高清 LVDS 主板两组信号只有一组时钟，这个时候测试可能就会出现无图的现象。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长按切换按键，切换到单时钟模式就可以正常测试了。可以看到屏幕下方会提示当前为单时钟测试模式，然后也会提示单时钟固件的复合版本。由于这块 LVDS 主板是两组时钟都有的，所以我们在主时钟单时钟测试模式都是可以正常显示的。 LVDS 信号单频线 TV 主板的测试就到这里。 LVDS 双频线主板有两根频线，一根51针一根41针的，两根频线都有12对差分信号线。我们测试的时候只要接上51针的这根宽的频线就可以了。我们同样要根据差分信号线位置选座子，然后整个测试过程和单频线的一样，我们接上看一下，然后主板通电开机。测试也是 OK 的，然后 LVDS 主板的测试就先到这里。我们再测试一下单频线的 4K V-band 信号主板。我们先看下这块单频线 4K 主板，可以看到主板上有8对差分信号线，而且每对差分信号线都有一组电容和主芯片隔离，这种就是 4K 的 V-band 信号主板了。然后我们看下这8对差分信号线都靠一边，这种就是比较常见的通用群创 4K 信号线区了。由于我们的 4K 转接板 B4 也是这种线序，可以直接插上使用。我们通电测试看下，可以看到已经出图像了，但是图像有两个画面，这个就是分屏模式不对造成的。我们可以通过按切换按键调整分屏模式。要注意的是 4K 的 V-band 主板有 8bit 和 10bit 两种，如果是 10bit 主板，我们模式调到 8bit 就会不显示，我们再调回到 10bit 模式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再测试一下双频线 4K 的 V-band 主板。同样我们先看下主板上频线接口，两个座子，一个51针一个41针，两个都是8组差分信号线，每对差分信号线都是通过电容和主芯片耦合。测试这种双频线 4K 主板，我们需要通过转接板 B1 将双频线 4K 信号转成单频线的通用群创 4K 信号。
再连接转接板 B4 接到2080测试。可以看到测试也是没问题的。转接板 B10 一面还有四个座子，也是用来做 4K 信号线序转换的。目前发现有一两款主板分屏模式与常规的主板分屏模式不一致，调分屏模式无法切换到完整图像。这里我们要用到转接板 B1， 将特殊的四分屏 TV 主板转成常规通用的群创 4K 线序，再接到 B4 上。另一边是将华星的 4K 线序转换成通用的群创 4K 线序，这个说明书里也有详细说明，我们这边就不再做测试了，大家可以看下整体接线图是这样的。最后我们来测试 MINILVDS 信号主板，目前2080只支持单频线60帧频线的单频线 MINILVDS 信号主板。我们先看一下 MINILVDS 主板， MINILVDS 主板一般都是7对差分信号线的，中间的一对差分信号是时钟线，时钟线旁边两个引脚是接地脚，再往左右两边各三组数据线。MINILVDS 主板线序就是通过这7对差分信号线的位置来判断的。我们再看下 MINILVDS 转接板 B2， 转接板 B2 正反共三个座子，对应的是三种 MINILVDS 线序，其中 PE 和 P2 是完全相反的线序。使用的时候我们要注意主板上的差分信号线和转接板上的差分信号线对应上的就是正确的。我们可以看到这块 MINILVDS 主板的差分信号线是和转接板 B2 上的 PE 座是对应上的。我们接上线开机测试看一下，可以看到有图像出来了，现在图像是花屏的，这个时候就要调模式了。 MINILVDS 的信号模式有两个按键调，一个是模式按键，一个是切换按键。模式按键用来改变颜色模式，切换按键用来切换像素数据格式。可以看到现在图像像素错位了，我们先按切换按键将像素位置调至正常，然后再按模式按键将颜色调至正常，这样就可以看到正常的画面了。我们在使用说明书中会把比较常见的一些 MINILVDS 主板接哪个转接座用表格的形式列出来，大家在使用的时候可以参考说明书，如果表格上面没有的，自己又不太确定怎么判断的，可以到技术交流群咨询管理员。好了， MINILVDS 信号的主板测试就到这里了。以上就是 EXV2080 平板一体测试仪使用介绍的全部内容了，感谢大家的观看，再见。